ultimate battle awaits. 極東、黙竜の術。ここまで高揚する戦いはいつぶりか。終わらせるにはまだ惜しい。そうだ、柱。今までのことを、俺たちの努力を無駄にするのか、まだな。この戦いは、里と忍びを傷つけるだけだ。俺たちの兄弟は、仲間を侮辱するだけぞ。お前に俺の。俺はお前を殺したくない。それは俺をいつでも殺せるってことか。違う。俺たちは友だと。そんなものにこだわるからお前には見えないのさ。本当の夢ってやつがな。美醜にスサノオ。お互い温まってきた頃、勝負。ここからは死闘だ。まだな。お前のキュービと俺の木人、どちらが上か決着をつけるぞ。望むところだ。俺とここまで対等に戦える者はお前だけ。これこそが忍びの戦いだ。木遁神数戦術。さあ、もっと俺を楽しませろ。Naruto Shippuden Ultimate Ninja Storm 4 For play现在前八强，哎，先等一下，等一下，好，停在这个，停在这个画面。前八强，哎，先等一下，等一下，好，停在这个，停在这个画面。嗯，好。他现在是进行前八强第三场的部分哦，那有天道居八强对包子部分哦，那有天道居。然后开始，开始。昨天要聚集哦，全部都是小的成员哈。其实小的成员，想要来一个大奥运吗？对，没错哈，因为小的成员联合奥运长达一分钟哈，然后联合奥运没有一分钟，哇，包子没有查克拉了，他可能没有注意到哇，包子没有查克拉了。究竟有没有幸看到史上最长奥运？我怎么可以打哇？我的天道距离地开的毛全打了。我的天道距离地开的毛全打了。大概二十秒啊，就是这应该是目前最快的前八强，最快的前八强。哇，这是整个直接是在秀整个秀啊，一直秀他的技巧啊。对。哦，这直接来个急杀往后猜到了。再来了，哇，没有逃离，再补一个火，完了，他完全不能反击，也没有时间集查克拉。所以其实在这么快的节奏之下，其实我一直在看有没有作弊哈，但是看起来没有作弊，可以，至少有打到了。至少有打到了。没有替身情况，其实很容易被接一套。没有查克拉了。看来狙击不给他机会。看起来是给机会的。狙击不给他机会。我觉得后面有追回来的迹象哎。又这边打第三次吗？没有。又这边打第三次吗？没有。防住，然后就继续接一套。被弹飞，
有吗？再来一个哇！继续！他没有把握到机会。阿凯如果拼一波绝顶，没有把握到机会。阿凯现在拼一波绝顶，盘胜算非常大的。还不会被这样被一滴血终结啦！一滴血，他天道也不知道。不会被这样被一滴血终结啦！我直接带走。有，可以可以。虽然还是有一段差距哦，不过就是这种游戏就是没看到最后，你不知道谁输谁。今天一颗丸子都还没吃到。对，螺旋丸在出发前还没看到，就是看一堆千鸟。还有一堆好火球。还有一堆好火球。那包子现在节奏整个是改变哦，由慢变慢变快。对。那火焰飘来飘去啊，音乐也跟着飘，音乐也跟着飘。哇，这时候天出来的草都起来，非常帅，非常帅。有吗？被弹飞了。有吗？其实他们现在都有战术手段哦，三绝顶的话是三个一起觉醒，其实就会非常强。绝顶，三个绝顶并不差。哇，这边里面是一个螺旋丸，第一个螺旋丸了。没办法。不过接下来就必须用这三个小的成员哈，就必须一个都不能改，沿用刚才说的忍术跟奥义。好，就是跟刚才一样的对战组合，再看一次，再看一次，我算是同一个组合，说不定会带来不同的结果。没错。我们直接碾死他，切脚。追到了，要接吗？没有。他都预想对方过来，第二颗螺旋丸，吸到了，明年蛋开出来，没有，他并没有展开，又被打断。打。现在开始在消耗替身了，大家都剩不了多少。现在剧集没有了，也要轰趴吗？他的成本没有那么高。对，要轰趴。再接吗？我就想问狙击是不是想玩第三场？我看到网友留言了，剧情表情好紧张。看到网友留言，剧情表情好紧张。要再被剧集拿下来了吗？好，火球结束。老子可以逆转胜吗？还是有机会的。然后他稳稳的打。战节奏从头到尾是快的，刚刚节奏都是慢的，挺快，所以还是找机会，包仔在找机会。要接吗？没有。狙击真的是太狠了。至少要拿下一胜，对不对？很好。
要用尽洪荒之力了。是凭这个血量逆转的话，我们就开开心心这个西山场。没错没错。对，开开心，就是不会因为结果。没错没错。我在地上没有要保留，因为没有那么多。哦，明人散打，我这开始接一套的，接，我就不是说没有机会，我不是说没有机会哦，有可惜，但是有可惜，哎呀，踹了一脚，哎呀，踹了一脚，哎呀，期待逆转胜没有跟，哎呀。Shippuden, Ultimate Ninja Storm 4.